2004年的夏天，我还是个充满荷尔蒙的初中生。虽然我不是足球迷，但是在北京举办的亚洲杯中国国家足球队的每一场比赛，我场场必看。随着比赛的深入，中国男足表现也不负众望。小组赛积7分，头名出现；1/10决赛3-0手起刀落拿下伊拉克；半决赛1-1踢平伊朗，依靠点球比赛4-3淘汰伊朗，气势如虹挺进决赛。那一个晚上，我无比兴奋。虽然决赛以1-3不敌日本，但也是踢得有来有回。中国队并不是被日本队压着打，如果中国队运气好那么一点点，也许就是冠军。把虽败犹荣这样的词给到中国队，完全合情合理。20年过去了，我已经很少看国家队踢球了。随着中国国足带给全国人民的一场又一场的失败，我甚至已经麻木了。我想，中央电视台也麻木了，甚至他们都不敢也不愿意转播中国队和日本队世预赛18强的首场比赛。我想，中央电视台早已预计中国队不会取胜，甚至踢平已经是谢天谢地了。为了不影响东方大国好不容易营造出来的民族自豪感，借以转播价格极度极高为由，坚决抵制了境内外资本扰乱体育版权市场的行为，而是由还在亏损的互联网平台爱奇艺转播。没想到的是，中国队居然以0-7败给了日本队。中国队吃到了一场史无前例的败仗，堪称足球版的甲午战争。如果事后诸葛亮的话，我不得不佩服中央电视台的英明决策。自1998年的戴拿斯杯4强赛中，中国男足2-0击败日本队后，26年以来，中国队从未战胜过日本队。中国在各项赛事中已经14场不胜日本队，总战绩为8负6平，总进球13个，总失球达到了21个。说完中国足球，再来说中国篮球。2008年北京奥运会上，随着姚明在中国男篮和美国男篮比赛开场时的一记3分进球，中国男子篮球国家队的队员们开启了他们的梦幻之旅。姚明在篮下的绝对统治地位，把美国男篮中锋霍华德打得满地找牙。作为登陆 NBA 的中国第一人，在内可以脚步戏耍对手，在外可以3分远射对手的王治郅，更是廉颇老矣尚能干饭的典型。还有号称小李飞刀的李楠，号称3分雨的朱芳雨，以及后来在2010年世锦赛投中绝杀球的王仕鹏。他们架起了中国男篮的外线火炮。除了中生代球员，新生代球员也是才俊辈出，有那让科比都害怕被盖帽的高个后卫孙悦，以及初生牛犊不怕虎，小组赛2分绝杀德国队，确保中国男篮挺进8强的易建联。他们虽然不敌强大的美国队，但在和世界排名第2的西班牙的比赛当中，你甚至无法想象，在第3节结束时，中国队一度领先对方达到14分之多。在第4节还剩19.7秒的时候，双方打得难解难分，以72-72战平进入加时赛。要不是在加时赛中，西班牙队的小加索尔借了上帝之手，投入了锁定了胜局的篮下进球，整场比赛中国队都是有机会取胜的。中国队完全可以创造历史。要知道，那支西班牙可是拥有击败过美国队的原班人马呀。随后的小组比赛，中国队力擒安哥拉，绝杀德国，进入8强。遗憾的是，4强赛惜败希腊，最终止步于8强。2008年的中国男篮陪着我度过了如此美妙的夏天，现在回忆起来依然津津有味，无限感慨。然而16年过去了，随着姚明、王治郅、李楠、朱芳雨、王仕鹏、孙悦、易建联的退役，一项尘封88年的不败纪录被彻底打破了。2024年2月25日，一个令中国篮球迷心碎的消息传来：中国男篮在亚洲杯预选赛中以73-76不敌日本男篮。这是中国男篮自1936年奥运会以来88年首次在非法体系赛事中输给日本队。这一历史性的失利不仅终结了一个传统，
更揭示了中国男篮当前面临的严峻挑战和未来发展的高度不确定性。而我们的对手日本男篮居然出人意料地战胜了诸多欧美强队，顺理成章地出现在2024年的巴黎奥运会上。中国男篮继错失东京奥运会后，又一次错失了巴黎奥运会。中国篮球会步中国足球的后尘吗？会有篮球版的甲午战争出现吗？让我们把思绪回到1894年，也就是光绪20年7月25日，丰岛海战爆发，甲午战争开始。由于日本蓄谋已久，而清朝仓皇迎战，这场战争以中国战败，北洋水师全军覆没告终。中国清政府迫于日本军国主义的军事压力，在1895年4月17日签订了马关条约。然而，清朝真的是仓皇迎战吗？近年来，我了解了很多资料，渐渐明白，所谓日本蓄谋已久是真，而清朝仓皇迎战是假，这只不过是一个借口罢了。不得不说，虽然清政府签了一系列不平等条约，但从综合国力上来看，我们清朝还是要优于当时的日本的。要知道，当年北洋水师的舰船号称亚洲第一、世界第三，清一色的欧洲进口。从硬件上看，无论是吨位、射程，都可以震撼到日本的舰船。从软件上看，舰船的指挥官也不乏从欧美专业军事学校毕业的，甚至有从日本军事学校毕业的指挥官。那为什么清朝会败得如此之惨呢？首先，养活整个北洋水师，除了官兵的粮饷之外，很大一部分是舰船的维护保养费用。然而，慈禧太后更愿意将钱花在自己的生日寿宴上，也不愿意给到北洋水师维护保养舰船上，甚至连枪炮弹药都停止购买了，以至于李鸿章都得变着法子的让朝廷拨出银两来维持北洋水师的开销。电视剧《走向共和》中，为了在王公贵族面前展示舰船的强大射击能力，士兵们甚至在远处的靶向小船上用火药自己炸自己，营造出被精准击中的假象，以赢得观光团的满场喝彩。用一场假戏和一条条鲜活的生命来向朝廷要军饷，这场景是多么的可悲，又是多么的可恨呐！与此同时，日本天皇却在紧衣缩食，举全国之力备战，所谓蓄谋已久也不为过。另一方面，正当中日双方的舰船在海上激战正酣之时，北洋水师部分舰船的指挥官居然为了自保，将舰船驶回了基地，这让日本舰船看到了可乘之机。北洋水师以寡敌多，付出了惨重的代价。丁汝昌、邓世昌、黄建勋纷纷战死殉国。黄海海战需要的是团队作战，然而方伯谦、吴敬龙却临阵脱逃，而日本战舰指挥得当，团结协作，获得了胜利，使日本一跃成为亚洲唯一的新兴资本主义强国。说到这儿，让我们说回足球。论身体，我们的球员差吗？并不差，甚至非常突出。但为什么我们却0-7输得那么彻底呢？我想我们差的是意识，差的是脑子。个人能力强固然很重要，但足球、篮球是团队项目，需要场上球员互相配合，无论是进攻还是防守，都需要用脑子，而不是单打独斗。这30年，我们足球一输球就喊改革，就喊换帅，就归咎于体制。可搞笑的是，日本和我们的足球改革同时起步，日本用了30年脱亚入欧，变成了世界列强，而我们已经不是在原地踏步了，而是在大退步啊！这种大退步，不幸被范志毅严重，让他一炮而红，日本变成了世界列强了。100多年前的8国联军当中就有日本呀，这仿佛又回到了当年的甲午战争了吗？我们不能把自己的孩子们培养成世界强队的球员吗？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是，我们国家的贪官们，他们贪污的钱
加起来随随便便就能支撑起国家队各级足球队几十年的开销呀！10年树木，100年树人，像许家印一样投人所好的搞足球，最后只能落得一地鸡毛。我们需要更耐心，我们需要更加实干，需要更加纯粹，需要不打假球，需要不被利益裹挟。我们不需要口吐芬芳，不需要键盘侠。足球不需要成为富人的运动，不是需要送钱才能上场比赛，而是需要踏踏实实的把球踢好，需要用100年大计把人培养起来，把对手给击败，用行动和结果去证明中华民族站起来了。足球界发生的溃败，从今天来看，其实就是社会现状的缩影，只不过足球被摆在了台前，最终凭借实力说话，而我们的社会体制很多肮脏之事都在幕后发生着。在这里我不想多说，懂的都懂。一次次输球，我们都说要总结经验教训，却从没有从失败的泥潭当中跳出来，而是又一次又一次地陷入了进去。其实我们不是看不到问题，我们都知道问题所在，我们也都知道解决方案，只是某些无形的手一直让我们的足球改革，甚至让我们的社会进步寸步难行。要改变现状，就看我们做不做啊！视频最后，我希望能在有生之年能看到我们国家的复兴不仅仅停留在宣传口号上，而是有实实在在的福祉在不断的发生。当万邦来朝之时，他们不是来借钱的，而是来寻找合作的。我们也不再是撒钱的了，而是一起共同富裕的了。我们的人民也不再需要通过诋毁别人来展现自信，而是从内心自然而然地散发出从容与自信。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欢迎订阅、点赞与关注，谢谢大家。